欢迎来到巴巴娱乐呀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新疆大风，愣是没看过某人的手。最近在整理以前的文章，希望把每一面的诚意都记录给果果们看。桃花寻剑客，不语笑春风。总觉得是不是因为心里住了一个满分的人，所以才会看别人都感觉差点意思呢？看了诚意无伞以后，总觉得他是有武功在身的，能把剑舞得那么好看，我已经很佩服了。结果竟然连一把伞都舞得如梦似幻，他转的根本不是伞，是我的啊！直接被迷晕了。伞已足，勿扰。他帅不帅的我不知道，但是你们就没人为我发声吗？这还是那个跳昆卡扭到脖子的傅诗琪吗？突然就想到很久以前的一句话：你让他演一个武功盖世、不染凡尘的侠客，他能给你超额完成，保证能飞能打，还能保证仙气飘飘。可你要是让他自己跳舞，他能给你跳得手忙脚乱，还把自己给伤到了。你要是让他演一个聪明腹黑的大侠，他也能给你超额完成。但是你要是让他自己出来，他能分分钟害羞800回。诚意，小伙子，你礼貌吗？小心被哥哥逮到揍你了。果然，片场的诚意永远都是最开心的。这么好看的片场日常，没等看2遍呢，我就被旁边躺着的群演小姐姐笑疯了。她躺地上悠哉的观看姿势，莫名就想笑。果子，小姐姐呀，你演的是戏吗？你分明演的就是我呀，是千千万万个果子。群演小姐姐，没看我已经笑到模糊了吗？果子，你躺得累不累？就不能换我去那躺躺吗？再不行，换我当他手里那把伞也不是不行。诚意，冒昧的插一句，那把伞已足。诚意的伞，家人们，谁懂啊？扛过了8级台风，结果经不起富贵儿这么甩，就没人为我发声吗？果子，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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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能把一把伞都舞得这么好看的，估计也就只有诚意了吧。再瞄一眼他吊威亚，咱就是说，这威亚真的不是为了防止他飞走才吊的吗？来去自如，给人的感觉完全不是吊威亚，而是他本来就会飞。我甚至都已经感觉，要是没有绳子，他真的会飞走了。原本就已经很期待狐妖小红娘王全篇了，结果看了这个后，心都跟着那把伞跑了。咱就是说，真的不能边拍边播吗？每天这么苦苦等的心情，到底谁能懂啊？剑斩春风9入喉，桃蕊出斩落满头。期待那个最强兵人王全富贵为我们带来不一样的故事。羡慕的话已经说烂了那么多，和他一起上班的小姐姐，就不能多我一个吗？